欢迎来到 KK 音乐。街舞选拔类综艺《这就是街舞4》本季赛程已经过半，在最新一期的节目中，队长韩庚排兵布阵，代理 FKM 大师战队在团队作品积分赛中逆袭夺得第一名。此外，韩庚将喜剧天赋发挥得淋漓尽致，谐音梗再现，80年代爆幕让现场笑声不断。本期更新的节目中，韩庚战队带来的三支团队舞台作品可谓是各具特色，不负众望。作为队长的韩庚在队员排练过程中悉心为队员的作品编排提出异议，比如在对诗的作品中，为不了解中国文化的国外选手桑指出其表情还不够贴合人物，并给到亲身示范等。赛前，韩庚为了让成员们放松心态，直言怎么嗨怎么来，希望大家不要有比赛压力，尽情享受舞台就好。也正如韩庚对于参与街舞的态度，赢谁不重要，赢了自己这是最主要的，这就是街舞精神嘛。复赛第二场团队作品积分赛中，燃烧吧青春玩转80年代第十高中国风舞台对诗直接拿到几近满分的最高票，如此不俗的舞台表现让韩庚战队拿下了第一名的好成绩。节目最后，已经经历过两季淘汰环节的韩庚队长依然表示不适应，真诚流露不舍之情，并称每一位成员都是最棒的。在之前的战队联欢会中，韩庚贡献了许多经典名场面，诸如粉雕版爱情恰恰、蒙古舞隐藏假装失误彩蛋、 battle 高能眼镜套娃瞬间等，都给观众留下深刻印象。在上周六播出的正片中，韩庚队长拿着大喇叭进行沉浸式双语报幕，为成员别开唱，声调抑扬顿挫，认真又专业的态度完美复刻了80年代报幕员，观众看了爆笑不已，直呼穿越到了80年代汇报演出现场。韩庚现场又玩起了谐音梗，打更人变更人，杨怒舞者将现场气氛拉至嗨点。作为野生东北话推广大使，韩庚的东北话教学也在节目中再现，网友评价韩庚这就是街舞喜剧人身份，藏不住了。本期韩庚的造型也十分在线，黑色条纹衬衫外套搭配红色 T 恤，再搭配一副黑色边框眼镜，少年感满满，大学学长即视感扑面而来，引得观众网友好评。据悉下期节目中，战队将迎来复赛第三场组合抢七战、双人改编作品战、自由作品战，究竟谁能拔得头筹，韩庚队长又将如何巧思布局，更多精彩让我们一起锁定每周六晚8点，这就是街舞4。